真枪动算罗枪掉加油。民进党新北市候选人苏贞昌携手行政院长赖清德穿越支持群众一同进场，赖清德更是以自己同样是新北子弟的身份向选民再次拜托，我要恳求故乡的父老会当为台湾的民主选出一个坚守民主价值的市长，大家共同打拼。苏贞昌、赖清德两人19号晚间连杆板桥三重合体造势，除了帮前辈苏贞昌拉票，赖清德更是星星喊话，表示台湾经济走在正确道路上，要大家对自己有信心。咱行伫个正确的路上，咱比过去较好，失业率比过去较低。140个国家内底，咱的竞争力排13。咱对台湾自己爱有信心。轮到苏贞昌致辞，则是信誓旦旦的说，现任、前任行政院长同台向市民报告政见，可是历史头一遭。工作在台北，生活在台北，新北市只是睡觉的地方。就是要为新北市民争取福利。造势晚会虽然涌入6000人声援，但场边也出现插曲。苏贞昌，苏贞昌，面对大官，面对大官。不满苏贞昌只顾选举，不顾破千军意，大官自救会也到现场向苏贞昌抗议，希望他能重视大官居民的生存与居住权。建华网 SNG 小组新北市报道。